行开启一个空白的活页簿哦，然后并且哈，把那个我云端上面那一段程式嘛哈，直接贴到那个模组里面，OK，然后 run 一下，执行应该就会得到我们要的结果了，OK 哈。那不过呢哈，如果假设你要绘制像折线图，它会有个问题，就是有关日期部分，因为它不是标准的，所以我必须要把它标准化。但是哦，你会发现哦，那个标准化的动作哦，其实还蛮多的。那如果说将来呢，你像刚刚那个动作哦，哎，如果你希望把它改成像 VBA 一样，哎，不需要用人工的方式来完成，那这个地方又要该怎么做哦？那这里的话呢，哦，当然呢，我把它再 run 一下，比如说我刚刚这个程式哦，一样哦，先把它 clear 清除，OK，然后再重新下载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如果重新又下载一次的时候，哈，那刚刚的问题又存在了，哎，日期部分有没有？它又恢复成原来的状态。那假如说呢，哈，你其实不会，假设你不会用那个所谓的程式的话，那变成你每次都要再一次。所以呢，当然了，当然你刚刚的动作其实也可以用录制剧集了，哈，把它那个剧集录下来，那下次让它跑一次。也可以达到我们让它自动化的目的，好，那除了用这个录制剧集之外，哦，哎，假如说我自己想要写一个程式解决刚刚的问题，哎，有没有办法？那当然哦，其实也是一样啊。如果我说我今天呢，哎，希望写一个程式哈，来改变这个里面的东西的话，哎，那程式该如何写？会不会很困难？其实。如果你看到那个，你也可以看一下那个云端上面，我有放已经写好的那个程式，这边有一个是在云端上面的第几行第2页的地方哈，里面的话有一个解决非正规日期格式的这个这个部分补充，那当然我刚刚写的公式这边有，啊，另外的话还有这个修正日期的 VBA，那修正日期 VBA 怎么写啊？首先的话呢哈，其实程式你会发现。不多，虽然说这边看起来好像这两，其实这个是同一行，因为程式比较长，所以它变成多折一行了哈，所以其实一个回圈加一个动作就完成了啊，最后这个只是自动调栏宽，OK 哦，那要怎么做哦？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第一个了哈，我们一样写一个 sub，那这个 sub 名称的话呢哈，叫做修正日期，Enter 一下，OK 好。那怎么修正呢？首先的话，第一个啦，其实这个地方哈，我们可以先写一个回圈，跟他讲说，哎，我要修正的范围在哪一列到哪一列啊？所以跟他讲说，哦，for i 等于第二列到最下面一列，那最下面一列当然不是用自己看的啦，因为四十，哎，这个只有42哦，你当然可以自己打啊，不过我是建议哦，还是尽可能的，因为这个。最下面一列的位置会变动，所以我建议是用追踪的。那追踪的方式的话，你可以用什么？哎，还记得 range A1，哦，从 A1 怎么样向下追踪，点 END，前刮弧向下的话呢，你用上下左右哦，选那个 XL down，然后呢，它 Ctrl 向下之后，请你帮我把42这个数字带到这边来，所以点什么？点 row。那数字的话，这个数字哦，它会存在一个属性里面啊。属性的话，其实就一只手拿着一个资料，就这个属性啊。点 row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把资料带过来啊，一样就是42啊，打一个 next。好，第二列到最下面啊，做什么呢？哎，我要修正哦。所以修正的话呢，基本上是这样哈，帮我把资料先读出来，读到哪里呢？读到啊，比如啊，怎么读？它资料在哪里？其实就在 sales。第 i 列的 A 栏里面，那我要做什么动作呢？其实我是需要哈，哎，帮我把这个资料先读过来之后呢，先取前四个字，然后中间串一个斜线，再取中间的两个字，再一个斜线，再串后面的，哎，所以要怎么串哦？第一个一样哦，你可以用 left 这个 sales。然后做什么呢？逗点前四个字，空一格 and，一个什么呢？斜线。
然后呢，再用 mid，其实跟刚刚的动作有点像哦，只是不需要 date 哦。然后呢，帮我切割什么？切割这个储存格里面的第几个字？第五个字，要取几个字？两个字。OK，好，那就11嘛，哈。然后再空一格 end，再一个斜线，啊，然后呢，再一个 end，取最后两个字，就 right。这个哦，这个储存格里面的资料，两个字嘛，逗点二，好。那最后串完之后的话，哦，丢到这边来，丢到这边记得哦，请你在这边加一个等号。丢的话丢到哪里？丢到这个里面，这个里面其实就是这个叫 sales i 列的 a 栏哦。所以哦，刚刚做的这个动作哈，它就会怎么样？帮我串完之后。再丢到这个储存格，所以这个储存格里面就会多什么？多两个斜线了。OK，大概是这样的作用啊。我们来 run 一下，给各位看一下哈。按 F8，这个有错。哦，这边后面啊少了后双引号，难怪会出错。OK 哈，有时候忘了打，啊这个记得哈，后双引号，这个没打到。OK 好，那再来我们按 F8，我看一下。min 啊，这边少了一个 end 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程式写的时候要特别小心哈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按 F8 跑一下。OK，那你会发现哦，当我执行当 i 等于2的时候，那这个就已经帮我修正了，所以它这个做完丢回来，看到结果哦。那 next 的话就下一列，有没有就变11月2号、11月3号，那以此类推的哈，等于是全部跑完。OK，可是跑完之后，这个栏宽好像有点问题，所以呢，我们最后哈，可以再把它补一下，补一行，叫 columns，columns，哪一栏呢？第 A 栏，帮我做什么呢？点 auto fit，哦，自动调栏宽就这样了哈，所以自动调，那如果你自动调呢，它就会帮你拉宽，OK 哈。好，那我们就修正了啊。将来其实你可以怎样，干脆在这边打个 call，修正日期。OK，把这个修正日期哈，放在这里。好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所以这个跑一下，执行清除掉，哦，然后下载。下载完之后呢，再 call 修正日期。哦，他就帮我一个一个清，一个，然后最后的话呢，就帮我再自动调栏宽啊，就不会有井字号的这个错误发生哦。OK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我刚刚那个那一段程式的部分哈，是在云端白板上面的第2页的地方哦，在这一段。OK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